中国中共在10月14号才举行的这个联合利剑2024B 的军演哦。那当然，这个军演已经一个礼拜了。那所以我们不会聚焦这个军演，我们是聚焦在说，如果将来台海真的发生战争，那么共军打台湾的模式是什么？因为我们知道说，过去的军演，包括在我小时候1996年的飞弹危机，跟这个佩洛西2年前也是一样是导弹。好，现在好像中共越来越喜欢讲围台军演。那将来假设中共不想跟台湾打热战，他是用所谓的这个灰色的这 gray zone strategy 的这种打的方式，他打台湾的方式真的有可能围台吗？那这样的问题，他的罩门又在哪里？像这次他的演习，我想他最主要的目的当然还是下台湾嘛，然后也同时让他自己国内的人民知道，哦，我们不高兴赖总统讲这些话，我们做些动作。然后他在军事方面，他是想 demonstrate 说 ，OK， 我如果要封锁台湾，我一下就可以做得到 ，OK。可是事实上，他如果真的要攻台湾的话，他一定会是速战速决。我觉得他不会用封锁，因为用封锁的话，台湾地区很大，很难封锁，而且台湾自己有很多库存，台湾他封锁的话，台湾可以至少3个礼拜、1个月没有问题。那同时在这段时间，如果他封锁的话，当然大家看到他在军事方面能够把飞机飞来飞去，可是事实上如果他真的开始封锁的话，他一定马上会受到世界的制裁，经济制裁，经济制裁，所以可能很多国家的船就不去中国大陆了，他上海的东西、青岛的东西就出不来了。然后呢，在 financially 在金融方面，可能就像俄国忽然他的 banko 就不在世界的 system 里面，所以就是他如果要封锁台湾，他自己在非军事方面受到损失可能会很大，而且他如果不能成功的封锁，然后给盟军3个礼拜时间把军队都往前带到台湾的周围，在日本、菲律宾，那习近平想用军力占领台湾的机会几乎就变成零了，所以而且封锁是非常难做到 的事情，现在世界上很少有封锁成功的，像二次世界大战以后苏俄封锁柏林，柏林那么小一个城市，那么小一个镇，盟军就用飞机嘛带东西进来，同样的事情可以发生，大的运输机飞到清泉岗基地，船用escort 护航的军舰护航，一大堆大的船就进来了，对不对？所以这种事情我觉得中共不会那么笨，因为他如果想做这种事情的话，他自己应该了解做不成功的，在他还没有做到他需要台湾投降以前，他自己已经会受不了了，所以他我想我一直就觉得他真的要想占领台湾侵略台湾的话，一定是速战速决。我有两个问题要 follow up。 第一个就是说，您说的速战速决以中共的脚本来讲，大概是多快叫速战速决？这很难讲，如果中共要攻击台湾的话，他一定会先用很多 cyber 还有用很多认知作战，网络的攻击，认知的攻击，把台湾自己家里面想分开，OK， 网络的攻击，同时他会使很多亲共的人，第五纵队开始破坏台湾 的基础的东西，同时再发射飞弹，然后当然如果要做这些认知作战，他就靠很多现在台湾有很多亲共的媒体嘛，一天到晚替中共做宣传嘛，有时候我就觉得，因为 我认识有些这些人是以前他们退将的时候我的好朋友，我在想以前怎么跟现在完全不一样，而且我在想你退伍的变不一样，你再想一想，如果你真的帮助中共，然后中共真的占领台湾，你可能现在得到一些好处了，是当你没有利用价值的时候，中共已经过来的时候，你觉得他会再给你任何东西吗？还是就把你丢掉了？就丢掉了，对不对？你如果现在搬去中国大陆住，中国他可能还叫你回台湾，你在这边没有用，你赶快回去，还可以替我做一些事情。当你没有利用价值的时候，你看看这共产党对他没有利用价值的人是怎么所以这些退将对中共的本质认知不清啊，简单讲就是这样。以前的大使啊，什么以前的立法委员几个在那边一天到晚替中共宣传的，我在想你们有没有想到，如果真的要和平，
你家人要在台湾很安全的住下去，如果台湾团结，嗯，中共不敢碰台湾，因为他们自己知道赢不了。你现在帮中共把台湾变得从里面拆开的话，嗯，反而使中台湾不安全。是。